中国，我属柴曲坊韭菜之国，我们是韭菜，长了一茬又一茬。打从有韭菜稻麦开始，我们就在韭菜田里生长，世世代代能把帝国淹没掉。韭菜饺子，韭菜盒子，韭菜炒鸡蛋，韭菜炒虾仁，人人爱吃韭菜，不分高低贵贱。韭菜与种韭菜的人气味相投，廉价清脆，生机勃发，有着草本植物的卑微与坚韧不拔。一垄垄西田开出了小小的白花，好似蒲公英花儿随风飘荡。韭菜啊，多么幸福荣耀，生生不息，无私奉献；多么悲惨不幸，刚刚伸出头来努力生长，便被镰刀拦腰割去，永无出头之日。韭菜与韭民统称韭黄，实在可怜哀伤。还说他们过于荤腥刺激，令使用者躁动不安，一生谋反之念。李三拿根葱从庙堂家丑里赶去，又是作为牺牲贡品，好似屠宰的牛羊供在祭台上。韭菜啊，莫非你卑贱的命运恰恰来自于生于繁多，易于生长？即便把韭菜之锅改为人民之锅，又能怎样？